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达达聊美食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清香鲜美、营养丰富的汤品——鲜蘑菇汤。将鲜蘑菇切成薄片，姜切成片，锅中烧热油，下姜片爆香，加入鲜蘑菇翻炒至变软，在锅中加入清水，大火煮开后转小火煮十分钟，直至鲜蘑菇熟烂。最后加入盐调味即可出锅享用。鲜蘑菇汤是一种传统的家庭膳食，具有滋补营养、提高免疫力等功能。